欢迎来到我的杂志笔记观赏这一期节目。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哦，你现在正坐在一台重达2吨的金属巨兽里面。哇，2吨呢？对，超重。然后它没有动力方向盘，那个刹车力道微弱到你可能得祈祷有顺风才能停得下来啊。咱家要靠运气了。没错，而且每一次换挡，变速箱都像是在发出那种你知道很痛苦的金属碎裂哀嚎。听起来根本是一场灾难啊！对吧？但这不是什么古代的酷刑器具哦，这是1929年最顶尖的超级跑车。哇塞，1929年。是啊，你今天准备好迎接一场感官轰炸了吗？因为我们今天要聊的主题，绝对会让每一个血管里流着汽油的车迷热血沸腾。没错，今天的主题真的超硬派。其实我们今天要深度解析的就是英国版《EVO》杂志2026年6月号第346期的核心命题，也就是驾驭的激情。对，这份杂志的内容，加上我们手边整理出来的这些笔记，其实看下来简直就像是一座跨越了100年历史的汽车工艺博物馆。真的，从头到尾看一遍，超精彩。没错，就是从1920年代那种纯粹的，甚至可以说是有一点不讲理的机械猛兽，一路走到现代那些武装到牙齿，完全依靠顶尖空气力学还有电脑运算的超级跑车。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就是要从这100年的演进里面去找出那个无论科技怎么改变，却始终能让你在握住方向盘的时候脚脚上扬的唯一信仰，就是那个会让你心跳加速的感觉啦。对，好，让我们来拆解一下这个概念。在我们开始对着现在那些你知道完美的流线型跑车流口水之前，我们必须先回到一切疯狂的起点，就是说，到底什么是超级跑车？其实笔记里有带我们回顾了所谓的超跑蓝图，而且这个开端真的让人傻眼。超傻眼的，居然是一台操作起来像脱缰火车头一样的机器。没错，就是1929年的 Bentley Blower。这台车真的是汽车史上一个非常极端而且充满矛盾的例子。怎么说？它本质上其实是一台无比沉重的豪华大车，但是当时的赛车手为了追求极致的动力，就硬生生在车头加了一具巨大的机械增压器。我在看这段历史的时候，真的是觉得太荒谬了。因为发明这台车引擎的品牌创办人就是 W.O. Bentley 本人嘛，对，他竟然非常痛恨这个改装，他甚至说给他的引擎加上机械增压根本是一种亵渎，真的很严重哎，亵渎都出海了。因为他坚信如果要提升马力，应该是优雅的去增加引擎排气量，让动力平顺输出啊。对，英国绅士的坚持。没错，而机械增压在他眼里，就像是强行把空气塞进引擎里，是一种非常粗暴的蛮力。但这种蛮力在赛道上就是有效嘛。不过要驾驭这台车的门槛真的是高的吓人。对，笔记里面有提到，它需要高难度的两角离合技巧。这到底是个什么概念呢？这就牵涉到当时的机械限制了。早期的汽车变速箱里面其实没有所谓的同步齿轮。没有同步齿轮会怎样？这代表说，如果你想换挡，引擎的转速和变速箱齿轮的转速如果不一致的话，齿轮就会互相狠狠的撞击，你根本排不进档位。哇，那不是会卡死吗？对啊，所以驾驶必须先踩离合器退空档，放开离合器，然后补一脚油门，让引擎转速拉高，去配合变速箱的转速。天哪，这也太忙了吧！还没完哦，然后你还要再踩一次离合器，这时候才能顺利进档。这就是所谓的两脚离合。想象一下，在时速100多公里的赛道上，你要开这台2吨重的怪兽，对，还要对抗那个超重的方向盘，然后还要精准的跳着这种脚步芭蕾，不然整颗变速箱就直接报销了。这听起来随时会出人命的设计，却正是当时驾驭激情的最高体现呢。真的，但这终究还是太反人类了啦。所以到了1950年代，汽车工业就迎来了一次巨大的进化。我们看到了另一种超跑基因的展现，就是1954年的 Mercedes 300 SL。也就是那台美到让人窒息的高 Wing 勾翼跑车。这里最让人着迷的地方，其实在于300 SL 的这个标志性欧翼车门，一开始根本不是为了耍帅而设计的。真的假的？我一直以为那是为了看起来很酷诶。
其实不是，那是对工程学妥协的结果。当时 Mercedes 为了让车体极度轻量化，而且刚性十足，他们率先导入了空间管状车架。等等，让我们先解释一下什么是空间管状车架。它是不是就像是用金属管子焊接成一个把驾驶舱包围起来的超大鸟笼？对，这个比喻非常精确，但也因为这个鸟笼的结构，为了维持高刚性，在车门门槛的位置就被迫做得非常高。哦，所以传统的侧开车门根本就装不上去，对吧？没错，这样驾驶会完全无法上车，所以工程师实在没办法，只好把铰链装在车顶上，让车门往上开。结果这居然意外诞生了汽车史上最经典的欧翼设计。对啊，真的是无心插柳。再加上他率先使用了燃油喷射技术，这台当年售价高达5000英镑的跑车5000英镑在当时几乎可以买下一栋房子了吧？是个天文数字耶。没错，但他成功的将纯粹的赛道科技转化为能够舒舒服服横越欧洲大陆的顶级 GT 跑车。可是你知道吗？人类的血液里终究还是渴望狂暴的。哈哈，确实。所以到了1960年代，英国的轻量化底盘碰上了美国的大排气量 V8 引擎，直接促成了一场暴力的完美联姻。你是说1967年的 AC Cobra 289，对吧？没错，他把一颗4.7升的 Ford V8 引擎硬生生塞进不到1吨重的车身里面。你知道这有多夸张吗？它的马力重量比高达惊人的每吨289匹马力耶，超扯的。还有福特的 GT40 MKI， 这根本就是把拿了利曼冠军的赛车贴上车牌就开上街了，车身高度只有40英寸，而且现在的拍卖价高达800到1000万美金哦。所以，如果我们把 Blower Bentley 的机械狂暴、300SL 的尖端科技以及 Cobra 的赛道协同全部融合在一起，我们就来到了1966年。对，在这一年，现代超级跑车的终极蓝图正式被定义出来了，也就是兰博基尼 Miura，27岁的天才设计师 Marcello Gandini 操刀的艺术品。这台车真的完全改变了游戏规则。它最大的工程奇迹在于，它首创将一具高达385匹马力的大排气量 V12 引擎，以横置的方式放到了驾驶座的正后方。为什么一定要横置啊？因为 V12 引擎非常长嘛，如果你直直的放，车身就会变得太长，这会导致过弯的时候操控性变差。哦，所以横着放就可以大幅缩短轴距。没错，让整台车的重心完美的集中在中间。所以自从这台车问世之后，中置引擎低趴流线就成了每一台超级跑车必须遵守的圣经了。不过这里才真的有趣了。如果 Miura 奠定了现代超跑这种重心完美、操控精准的蓝图，而且后来的车厂把这个蓝图打磨得越来越极致、越来越完美，那么回头去看像 Blower Bentley 或是 Cobra 那种狂躁的、沉重的，甚至随时想把你甩出赛道的缺陷美，对，是不是反而比现代那些完美无瑕、被一堆电脑稳定系统保护的好好的超跑，更能够激发出我们心底对驾驭的激情？哇，这个切入点非常犀利耶！事实上 ，Miura 的中置引擎配置后来确实被现代超跑做到太过于冷静跟精准了。甚至有时候开起来有点像是在开高铁，哈哈，太稳了，反而没感觉。对啊，所以人类对那种大排气量、纯粹机械感，还有那种不受控的危险边缘的渴望，其实从来就没有消失过。所以这种渴望在2000年代初期就以一种极度不可思议，甚至有点荒谬的形态大爆发了。没错，就是把超级跑车的心脏硬生生塞进我们平常去超市买菜用的紧凑型4门房车里面。欢迎来到 V8 超级房车的狂暴黄金年代。笔记里列出了几台千禧年后最疯狂的阵容，像是奥迪 R4、BMW M3、
Mercedes C63 AMG， 还有 Lexus ISF。真的，这简直是汽车工业史上最不讲武德的一个时期。那是一个自然进气、大排气量 V8 引擎百花齐放的年代，真的超热血。我们先看奥迪 RS4 B3 世代，它搭载了一具4.2升的 V8 引擎，转速可以一路狂奔到8000转到红线，然后配上肉素手排和4轮传动。哇，这配置！但它真正的秘密武器其实是那套对角线连结避震器系统，也就是 DRC。哦，对，这个 DRC 系统超级神奇的。我记得它的运作原理是把左前轮和右后轮的避震器用液压管路连起来，对吧？没错，非常聪明的设计。当你在过弯，车子想往一边倾斜的时候，这套系统会利用流体力学的压力，硬生生的把车身撑住。它不需要硬邦邦的弹簧，就能让车子在崎岖的山路上如履平地。对，这让 R4 给人一种无比安心的抓地力。而它的死对头，也就是 BMW M3 190，则是完全不同的路线了。M3 真的就是竞技取向。没错，那具代号 S65 的 4.0 升 V8 引擎，转速可以拉到不可思议的8200转，搭配 DCT 双离合器变速箱。M3 给你的是源自赛车纯粹血统的极致竞技感，就像一把手术刀一样精准。对，你转动方向盘的每1厘米，底盘都会精准的回馈在弯道上。但接下来这一台就完全是疯子了。哈哈，你说 C63 对吧？对 ，Mercedes C63 AMG， 想象一下，这就像是把一只成年大猩猩的心脏硬塞进了一只吉娃娃的身体里。这个比喻超生动。AMG 的工程师居然把一具高达6.2升的巨兽级 V8 引擎塞进小巧的 C-Class 车壳里面，直接炸出451匹马力。而且如果你选配了 PPP 套件，也就是升级了锻造活塞、轻量化连杆这些赛车级别的内部零件，马力甚至可以高达480匹耶！太夸张了。如果我们把 C63 放到宏观的角度来看，它根本就是一台充满荒谬感却又极度迷人的扭力怪兽。真的，它根本不在乎你过弯的路线准不准确，也不在乎你的单圈时间是多少，它存在的唯一目的就是唤醒人类无可救药的漂移狂热，随时都在想着怎么让后轮打滑。对啊，这台车随时都处于一种亢奋状态，你只要稍微踩深一点点油门，巨大的扭力就会立刻让后轮突破抓地力，然后车尾就开始疯狂甩动。顺带一提，原中有提到日系的代表 Lexus ISF， 它也塞进了 5.0 升的 V8， 并且拥有全球首创的8速自排变速枪。这台车展现了日系车特有的那种宁静与爆发力结合的感觉。不过在底盘吊效的火候上，当时确实还稍微比不上德国那3个巨头啦。确实。不过回到我们刚刚讨论的，我想挑战你一个观点哦。好啊，你说。杂志编辑在经过长期测试后认为 ，RS4 因为有那套神奇的避震器，在各种烂路上都能从容应对，所以客观上被认为是这群车里面最完美、最好开的一台。客观来说是这样没错。但是，难道 C63 那种动不动就甩尾、无时无刻想谋杀自己后轮胎的这种致命不完美，不是才更符合我们今天追求的驾驭七情吗？我完全笑着同意你这个观点。其实，一台车在物理极限上的完美，往往意味着它过于冷静了。对，就没有那种跟车子搏斗的感觉。没错，而情感上的激动，通常就是来自于那些需要驾驶者费尽心力去克服的缺陷。所以，这种对于内燃机极致感官体验的追求，在现今越来越严苛的环保法规下，其实催生了2种截然不同，但同样走向极端的汽车发展方向。确实是走向2个极端了。第一个极端就是把经典老车用现代最高端的工艺去重新打造，也就是所谓的 Rest Mod 艺术。来源里有提到了2个让人瞠目结舌的杰作。我们先说说平民跑车的极致升华，就是 Rocketeer Mazda MX-5。这个改装哲学非常有意思，因为 MX-5 本来就是以底盘平衡闻名的轻量化小跑车嘛，而他们居然将原本动力平庸的4缸引擎换成了一具3.0升的 Jaguar V6 引擎。
哇 ，V6 哎，对，而且这具引擎可是拥有保时捷设计 Cosworth 调教的高贵血统哦。直接炸出340匹马力，然后转速红线高达8000转，而且最神奇的是，因为这颗 V6 引擎使用了全铝合金材质，所以换装上去之后，整台车的重量依然维持在非常轻盈的1100公斤。对，这点超厉害。而且只要花大约29000英镑去改装，它的哲学就是把一台平民敞篷车的动态表现，直接推向接近保时捷997 GT3的境界，却完全不破坏 MX-5 原本精妙的前后配重。真的是非常聪明的做法。那另外一台呢，则是奢华与工艺的极致代表，也就是 Sion Design 开发的 Porsche 964。这一台真的完全是另一的次元的作品了。没错。你知道为什么它的造价高达43万英镑以上吗？因为它耗费了6000个小时，以所谓的 OEM 级别，也就是原厂生产线级别的极高精密度标准去纯手工定制打造出来的。6000个小时耶，太夸张了！而且他们用全碳纤维重新制作了车体，让车重仅仅剩下1150公斤，然后搭载一台经过重度强化、排气量扩缸到3.8升的气冷水平对卧6缸引擎，能输出高达407匹马力。难怪编辑会形容它排气管发出的那个气冷金属咆哮，是会让人直接上瘾的。对啊。这就是极致的纯粹机械回馈。但这只是光谱的一端呐，对吧？光谱的另一端是现代车厂把最新的赛道科技与空气力学直接推向了物理极限。没错，我们来看看现代赛道机器的淬炼。Manthey Porsche 911 GT3 就是最完美的例子。这台车怎么说？如果说刚刚那台964是靠着轻量化和引擎声浪取胜，那 Manthey GT3 完全就是在跟空气对抗。空力套件哦。对，他们透过巨大的碳纤维后扰流板和后轮的空力盘，极致的去压榨出底盘的下压力，也就是利用流过车身的空气，把车子死死地按在路面上。难怪它过弯可以这么快啊！再加上它配备了4项手动可调避震器，驾驶可以根据赛道的温度、弯道的角度去精细微调避震器压缩和回弹的阻尼，这让这台拥有503匹马力的机具在赛道上的极限可以说是深不见底。真的就是轨道车的感觉。同时，来源里还有提到奥迪 RS3 Competition Limited， 那台限量版，全球只有限量750台，配上了消光碳纤维顶风翼、专属的金色轮圈、顶级的槽级刹车系统，然后将马力推到了394匹。杂志有称它为奥迪那个传奇5缸引擎的天维绒告别作，对吧？没错，所以这一切到底代表什么？我想问问正在听节目的你哦，如果现在把2把钥匙交给你，一台是造价43万英镑，没有什么电子辅助，每一个零件都在跟你对话的复古保时捷964，那另一台是精准无比，运用最新空力科技，把你像轨道车一样牢牢按在地上的 Manthey GT3， 哪一种才是你心中解渴的完备解药？哇，这真的是灵魂拷问呢。其实这个问题的答案呢，完全取决于你追求的是什么。你是在赛道上追求那0.1秒的极限圈速，还是想要在周日清晨没有人的山路上壮游，去享受那种人车合一，甚至带点汗水的精准回馈？对，两种感觉完全不一样。而这种在日常舒适与赛道狂暴之间的两难，也正是现代性能车厂在开发最新顶级 GT 跑车的时候，必须要去面对的策略抉择。这就把我们带到了性能的地平线。我们来看看现代车厂是怎么玩这种平衡戏法。首先是英伦 Super GT 的顶尖对决，就是 Aston Martin DB12S 对上 Bentley Continental GTS。这2台车真的展现了截然不同的解决方案。我们先看 Aston Martin DB12S， 它搭载了690匹马力的双涡轮 V8 引擎，动力超猛。但它真正的厉害之处其实不在马力，而在于它用上了全新的 Bilstein DTX 避震器。这种避震器厉害的地方在于，它能在毫秒间根据路况去改变软硬度，再加上它那个精准的 EPAS 电子动力辅助转向系统，对吧？没错，
这些电子系统介入之后，就把前代车型那种过于敏感、有点神经质的动态，转化成了一种从容且致命的操控精准度。那另一方面， Bentley Continental GTS 则是玩了一套完美的障眼法。怎么说？它使用的是入门级的混合动力 V8 引擎，但是它却把集团里旗舰级别的底盘科技全上了，包含了主动防倾杆与4轮转向系统。哇，4轮转向加进去差很多哎。对啊，我们都知道 Bentley 的车很重，但有了4轮转向，后轮可以在低速的时候跟前轮反方向转，让这台庞然大物在弯道里灵活的像是一台小掀背车一样，这造就了非常均衡的驾驭体验。同时，我们也看到了传统车厂在全面电动化前夕的大回转策略。哦，你是说Nissan吗？对，Nissan。他们的小改款Nissan Z 确认重返欧洲市场了，不仅提供了硬核的手排选项，还有高达414匹马力的 Nismo 竞技版本，真的很热血。同时，他们也证实，下一代的 GT-R 战神将会采用混合动力来延续血脉。这其实是一个非常清晰的信号，内燃机还没死，它只是在寻找与电池共存的方式。提到保留内燃机的极端演化，我们绝对不能漏掉 Ravage A11 Tarmac Master。那台外观超夸张的哎。对，这可是由前 Aston Martin 的设计师亲自操刀的。他用极端夸张的空气力学套件，为这台本身就非常轻巧的法国跑车 Alpine A11ZR 写下了最具侵略性的最终章。说到 Alpine， 我们其实可以来偷窥一下 Evo 杂志编辑部的长期测试车库了，那里简直是爱车人士的应许之地。真的，里面的阵容让人超羡慕啊！他们常测车队的阵容确实让人嫉妒。首先就是全球仅有70台的 Alpine A11 i70， 亮线70台诶！对，这台车将轻量化做到了可以说是走火入魔的地步。全车大量武装碳纤维，光是4个轮圈就减轻了12.5公斤。哇，轮圈减轻12.5公斤，差很多吧？千万别小看这12.5公斤哦，在底盘工程里面，这叫做减轻簧下重量。这代表悬吊系统在面对路面起伏的时候，能反应得更快，给驾驶极度清晰的路感回馈。车库里还有 BMW M3 CS Touring， 这台把 S58 直列6缸引擎那7200转的狂野动力，结合了旅行车巨大的后车厢实用性，然后再加上4轮驱动，让你在雨天也能全油门踩下的精准度。对，这绝对是 M 部门淬炼出来的最强全能兵器了。最后，车库里还新入库了一台 Caprol Leon Estate 333 ，328匹马力，配上4驱和顶级性能胎，准备迎接终极的跨国路测。其实从这些长测车可以看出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是什么？这个现象带出了一个直指人心的问题：我们人类对性能的贪婪是不是真的永无止境？怎么说？那种碳纤维轮圈带来的硬派拳拳到肉的路感回馈，同时又放不下旅行车的4轮驱动实用性跟能装下大件行李的后车厢空间。没错，我们就是这么贪心，我们什么都想要。但如果我们回顾今天这整个100年的旅程，这份无可救药的贪婪，不正是过去这1个世纪以来推动汽车工业不断前进的绝对动力吗？确实是这样。从1920年代 Blower Bentley 为了追求极速，不管3/7/21，粗暴地挂上机械增压，到1966年 Miura 为了极致的过弯重心，把巨大的 V12 引擎直接横躺在驾驶背后。接着到了千禧年，为了在买菜的路上也能享受高转速的嘶吼，我们把大猩猩级别的 V8 引擎硬生生塞进紧凑房车里。对，再到今天，无论是花费数万小时不惜成本打磨出来的 Resto Mod 手工复刻，还是挑战流体力学极限的现代赛道怪兽，这一切的一切，其实都在诉说着同一件事，就是对极致驾驭的追求。无论科技的发展走到哪里，无论动力来源是机械增压、大排气量自然进气、涡轮增压，还是未来的混合动力，驾驭的激情始终是驱动汽车工艺向前的唯一信仰。车子永远都不只是一个把我们从 A 点移动到 B 点的冷冰冰工具。没错，
它是人类情感、控制欲与机械产生完美共鸣的载体。总结得太精辟了。在我们结束今天的深度解析之前，我想留给你一个或许会让你今晚辗转反侧的问题。我灵魂拷问又要来了。想象一下啊，当未来我们全面进入电动车时代，当每一台平价的电动车都能轻而易举地给你1000匹马力，而且是零延迟、绝对完美平顺的加速时，这是迟早会发生的事。对，那我们今天节目里所深爱且迷恋的那些所谓的缺陷，像是沉重到让左脚抽筋的离合器，或是需要你屏气凝神去精准控制油门才能维持转速的 V8 引擎，还有 C63在弯道中那种危险却又充满致命诱惑的不受控甩尾。没错，这些东西会不会成为未来汽车世界里最昂贵而且永远无法用数位讯号复制出来的终极奢侈品？这个问题就留给你慢慢咀嚼了，真的很值得深思。如果你喜欢这期的节目，请点赞和订阅，并开启小铃铛。欢迎留言分享你的意见和评论，更多内容和细节，请阅读本杂志。